心跳这么快，看上我了？ 司长，怎么样了？密行司的鱼儿上钩了。 知道司长受了伤，怕小二暗算，所以我带他们前来保护你。是吗？那些人不是你派去的？这话从何说起？怎么可能是我呢？我去乔府的事，是告诉了你一人。整个密行司都是陛下派遣，唯有你是太后的人。你怎么知道的？ 自从你来密行司的第一天，我便知道了，这个沈玉清城府极深，那个穿越者真的是他吗？难道是我搞错了？束手就擒吧，你怎会？沈玉清，你现在身负重伤，未必拦得了我。上。 说了，你走不了。你不是受伤了吗？
我不受伤，怎么引你出来？幸好我和沈玉琴的目的相同，若能破了案子回到现实，我倒要好好谢谢他。不过不得不说，这个浑身散发着危险气息的男人还挺迷人。说吧，是谁派你来的？我不会说的。乔府的人是我干的。不可能是你。乔府命案发生之时，你正在青楼寻欢作乐，直到早上才回到了密行寺。幕后之人到底是谁？是太后？别废话了，想杀就杀，想剐就剐，悉听尊便。密行司只属于皇帝，难道皇帝和太后有矛盾？看来这里水很深啊。你可以不怕死，但你年满六岁的女儿，你敢动我女儿？把他女儿送出京城，好好照料。是。看来只有找到幕后真凶，才能离开这个世界。既然这个案子跟太后有关，那这皇宫我是非去不可了。放心吧，有了这些足以抹清乔家的嫌疑。老爷，小姐她不在房间里。知道了，下去吧。是。真好看。听说京城众多女子花费重金请你雕刻，其中不乏貌美如花的大家闺秀，你都拒绝了。我不刻女子，任她们长相再美也没用。那给我刻一个如何？刚从大狱里出来，又不知道上哪疯玩去了。等他回来，看我不打断他的腿。乔伯，青青一向如此，您别生他气。玉昂啊，你从小和青青一块长大，自然知道他的性格。如今我年岁已高，南城死后我只剩下青青这一个女儿，将来啊，青青就交给你了。乔伯放心，无论发生何事，我定护青青周全。沈玉清如果不是穿越者，那穿越者在哪儿呢？虽然没有找到穿越者，但破烂一样能带他离开。目前所有的线索都指向皇宫，我得想办法溜进宫去。还好有这身太监服，用它混进皇宫，
应该不成问题。只等到一个小太监，你知道乔青青在哪儿吗？啊，乔青青？对，不知道，不认识。估计是从宫中偷跑出来的小太监，问也问不出个东西南北。罢了，太监也是乔府出来的人，抓回去交差便是。你一个配件不全的，问题还挺多。我把你送到皇宫去，怕不怕？皇宫？哎呀，愣着干什么？不是要去皇宫吗？走啊！司长，刺杀夏冬青的凶手找到了，在何处？在青色楼里。消息属实？属实，属下亲自去探查过了。司长，你去哪儿？青色楼。司长，等等我。是你，你怎么在这儿？乔青青，我问你，见过沈玉钦面具下的脸吗？这位大哥，我怎么会是乔青青呢？你看我这身衣服，一看就是从宫里偷跑出来的小太监。不信你问他们。这位大哥，本来呢？我是不想说的，但是大哥，我跟你一见如故，实在是不想瞒你了。其实我跟那乔青青有不共戴天之仇。
真是你，哥哥给你赔不是。慕容，兄弟，今天就畅畅快快的玩，痛痛快快的喝。应该就是他，带回密情司。是。公子，是太后的人。从窗户走。是。那边。楼上。哎，走了。发现没有？这边有可疑的看来这沈玉清还是有几分本事的。娘娘，那我们的计划？无妨，征北军和禁卫军都是本宫的人，就凭他沈玉清和密行司还翻不起什么浪。哎，说的是，娘娘命征北军驻扎境外的时候，陛下竟也没有反对。启禀陛下，征北军擅离边疆，弃外寇于不顾，驻扎在京城之外。萧启盛此举是谋反。哼，御家之罪何患无辞。陛下，切莫听乔相胡言，京城周边匪患猖獗，萧将军带军驻京也只是为了保陛下周全。区区匪患用得着十几万征北军吗？不指望征北军，难道指望你乔府师不成？分明是强词夺理。征北军骁勇善战，此举乃是民心所向。相信萧将一时票的人。别吵了。陛下如何看？按我大宁的例律，大将军擅自离守，带军为京，就是谋反，此乃株连九族的大罪。嗯，陛下说的没错，这萧锦生是本宫的亲弟弟，那就请陛下连本宫一起诛杀。陛下，臣亦有罪，也请陛下将臣一同诛杀。臣亦有罪，请陛下将臣等一同诛杀。太后一心为国，想必也不会纵容弟弟谋反。朕相信太后。自然也相信他。陛下英明。陛下，您十岁登基，幸得娘娘辅佐，我大宁才能如此繁盛。有陛下跟娘娘在，我大宁必定国祚绵延，永享盛世。国祚绵延，永享盛世。
这大宁还由不得他做主。现在朝堂之上只认娘娘不认陛下，娘娘不如朝堂之上不乏重臣，他们碍于萧家权势，所以对本宫睁一只眼闭一只眼。但是如果本宫想夺权取而代之，这帮迂腐的老家伙一定会站出来反对。还是按计划来吧。是。是我管教属下不力，少主恕罪，少主恕罪。我再也不敢了。少主。记住，没我的命令，不许动乔青青。是，是。司长，今天你不回宫吗？宫里有沈蝶衣在，无妨。审的怎么样了？还未招。先继续审着，现在有更急的事情。乔青青已经怀疑我的身份，如果让太后知道，后果不堪设想。司长，你下命令吧，要不一刀把他斩了。罢了，就不该问你。司长，我有个好主意。你是说，是沈玉清送我回来的？是啊，小姐，你昨天怎么喝了那么多？沈玉清，你真的是穿越者。指尖让胭脂妆成飘摇，拂挽青丝烟雨纷扰，谁人在笑？只恨相逢未曾早，尘容眼泪已好，与君再弹一曲相思调，留恋今日花正好。茶未